很喜欢夏天，喜欢去哪里玩？他刚收复六国那会儿，因为工作量大，身体过于透支，就选择了回老家玩。您身体还可以吧？托您的福，35了，至今健硕。因为这次玩得很开心，秦始皇就打算告辞极限特种兵旅游之我要玩遍全国。他先建了驰道，接着出函谷关，过洛阳，北渡黄河，一路向东，然后泰山登了，禅也封了，碑也刻了，最后在琅琊遇到了推销保健品的徐福。哎呀，俺的穷爹呀！俺刚得知海上的仙仙有不老药，您可得试一试。别忽悠我！哎呦，您这叫什么话？如果骗你，我出去就被五雷轰顶。然后秦始皇成功交了智商税。回咸阳后，秦始皇躺平了一段时间，又计划出去玩。但是之后的旅程可谓是人财两空。一次险被张良刺杀，一次被卢生忽悠重金加固了长城，一次出发前遇上陨石坠落，还随时附赠吉祥话。他赶紧出去避避，结果到了琅琊，再次被徐福忽悠。只要钱给够，俺下地狱也把不老药给大王找来，聊咋了？结果徐福卷款跑路，谢谢了。最终秦始皇不幸死在了道上，我再也不需要长生不老药。我是程小绿，关注我，跟我一起铲屎哟。秦始皇如何高水平挖坑？关于焚书，我们聊下大秦帝国上市计划。嗯，可以放给你。乌鸦妈的定好了墓，终于能到媳妇儿了。嗯，根本听不懂，我要废分封、刑郡县、书同文、车同轨，这引来六国老氏族的反对。我们要封地，世子成为我们的文墨。秦始皇为人大度，深思熟虑后决定，一把火烧了民间六国史书，六国臣服于大秦。看到这里，你一定会说暴君。其实秦始皇早就把六国史书和医学、农牧等诸子百家的书放进咸阳宫图书馆了。Very good。关于坑儒、方士儒生、侯生求仙药失败些剧情前后，还四处散布谣言。秦始皇谢顶啦，秦无常常不发工资呀，秦始皇没有惨死不了的命。于是460名方士被坑。朕最讨厌别人骗我。你怎么看待秦始皇的挖坑水平？我是钟小绿，又是铲屎的一天哦。给秦始皇造块砖有多难？哼，是这乌难事，只要你把这500吨粘土刨开。是什么？制胚很痛苦，要把粘土用力摔进模具，腰不好可不行。上头下命令了，秦皇陵需要25万块砖，都给我使劲干。不行，我得偷工减料。哥们儿，真想要以你的名字，出了事儿，你家人都要遭殃。砖胚历经3个月晾干后才能入窑烧，大火连烧半个月，中途不能停。还好没灭。砖烧熟后还要连浇3天水，让砖头变成青砖。哎呦，我的老腰哟。最后出厂的砖头通过检验后才能拉走捡黄陵。下一个重做。什么？我是程小绿，又是铲屎的一天哟。收藏手办什么最重要？安全。怎么确保安全？挖个坑，埋点土，数个1、2、3、4、5。我说的是我伟大的泳坑。我的泳坑首先要挖5米深，铲屎后再建10道土墙。建啥墙呀？直接割的，多省事。开啥玩笑？我有7000多个手办，没有墙，随便哪只倒了，这不 BBQ 了？完了。而且有了墙，像江鸡油、军力油、鬼射油等11个兵种就都有了家。没想到这辈子还能帮上忙。最后在土墙下铺青砖和浮木，浮木上装立柱，立柱上装方木，摆满盆木后再铺上席子，盖上土，数个1、2、3、4、5，兵马俑就能入坑啦。大家排好队啊，别入错坑啊。没想到2000多年后这盲盒被你们给开了。我是程小绿，又是铲屎的一天哟。秦始皇为啥没吃上长生不老药？据说秦始皇有次出巡，撞见海市蜃楼了。方士徐福灵机一动，大王，那是三神山，我去过那儿，那上面人均寿命1000多岁，遍地都是长生不老药啊！那还等啥？赶紧给我搞来！哎呀，这没点经费可不好搞呀。哼，要多少我有的是。不多不多，先来一船童男童女，再来一船金银财宝，最后加上一船工匠技师，就齐活了。OK， 但是过了几年，徐福啥也没搞到，我的仙丹呢？
大王，你又是不知道啊！我回来的路上遇上一群金鱼打群架，鱼的一船现在全吃了。要不是我跑得快，我也没了。还有这事儿，那咋整？你再给我一船强弩射手，多加几船金银财宝就行。小意思。不过你要是再空手回来，就拿你炼丹。放心吧，奶奶，我让那大金鱼怎么吃的怎么吐出来。结果徐福从此一去不复返，而秦始皇到死也没等到长生不老药。自由了，自由了！我是穷小绿，又是铲屎的一天呀。秦始皇吃的有我们好吗？其实正哥连炒菜都吃不上，日常早餐也就小米粥配点腌韭菜。你懂啥？原生奶才健康。不过午餐就丰盛很多，除了炖肉吃，还能变着法的吃烧烤。大嫂，烧烤弄好了没？大王请看，这是凡区，主做大火烤犬肉；这是智区，主做鹿肉烤串；最绝的还是袍区，要在整猪肚里塞水果，然后裹泥上火烤。只有您这样霸气的人才配吃。可惜烧烤神器孜然和辣椒还没传进秦朝。哼，原味烤肉吃的才地道，而且寡人还有酱。大王，这里有鱼酱、蚂蚁酱和兔酱。这兔酱我可是精选上等腊肉，且最后掺入九曲和盐，放进瓮中密封，足足发酵了3个月呢。真香，油爽。当然，酒足饭饱后，舒服。正哥也会喝点黄酒，酒精度嘛，大概1度。寡人的生活你羡慕不？我是虫小绿，关注我，跟我一起铲屎哟。回古代，你有资格给秦始皇打工吗？首先，你必须符合七科折要求的七种人才是大秦需要的人，比如以下这些人。你干啥的？我是负责割韭菜的财富搬运工。说人话。我是贪官。符合要求，拖走修长城。你呢？是拿人钱财把人填埋的逃犯。这个也拖走修长城。小子你等着。你呢？我是软弱无能，一生专注吃软饭的赘婿。来人，打一顿再拖走秀长城。凭啥？因为我嫉妒。你呢？我是建立王爷，是奋斗如金钱的商人。这么有钱应该很努力吧。嗨，都是继承我爸的。你爸的钱呢？继承我爷爷的。祖孙三代经商，统统拖走秀长城。你不讲武德。我们正哥最恨经商的。你呢？大人，我就是个家徒四壁一无是处的穷人啊。穷人好呀，有奋斗的动力。拖走修长城。我练。我是虫小绿，关注我，跟我一起铲屎哟。秦国创业成功后，六国老大都是啥结局？我是韩王安，我主动投降了，被分配到了陈县。老实点哈。明白。结果他手下背着他造反了，他也受牵连被弄死。我听信郭开谗言，剁了李牧，罢免司马尚，结果亡国。那你去房陵深山开发智力吧。魏国被淹后，我成了失踪人口。这道后弄死你。楚王复仇成了俘虏，但我哥成了新楚王。弟弟，等我救你哈。一年后，他就兵败自杀了。弟弟，我在下面等你哈。此情失败后，我带儿子逃到了辽东，为了活命。杀了他。幼稚，杀谁都不好使，都得死。我也投降了，被分配到了耕地。你能饿几天？啥？然后他就饿死了。我是虫小绿，又是铲屎的一天呀。秦始皇如何防范刺客？荆轲刺秦后，秦始皇的安全意识迅速提高，把荆轲有关的人统统宰了。是陛下。等等，把那个会吸毒的高渐离留下，眼睛就别要了吧。传闻他还用磁石扫了个安检门。什么情况？我是个刺客，随身带点武器不过分吧。合理。来人，带他去地府报道。可惜百密一疏，高渐离偷偷给竹里装满了1000块，趁着秦始皇听得入迷时偷袭他。把你砸得稀巴烂。差一点就被开瓢了。来人，把他宰了。从此秦始皇下令不允许任何六国的人接近他。可是又出事了，秦始皇有次去齐地巡查，被刺客张良知道。为了报灭国之仇，他亲弟弟去世都没舍得花钱办葬礼，这钱省下来给大力士打120斤的大铁锤，他们埋伏在博浪沙，打算连车带人一起砸扁。这么多车袭击哪个？
最贵的。可惜砸中的是副车，大胆，都给我宰了。作为一次最多的皇帝，你有什么经验？运气好就行。我是重小绿，又是铲屎的一天呀。秦始皇能吃到冰镇西瓜吗？这玩意儿要到宋朝才传入内陆，秦始皇应该是吃不上了。但是他自有妙招，比如趁冬天安排伶人去河里挖大冰块，再统一存进深井里，等到夏天再用。大傻，你去给寡人弄点深井冰过来。是，这俩可是咱大清最深井的。我说的是那个拔凉拔凉的深井冰。哦，知道了。冰块运过来后会被放到冰鉴里给室内降温，也可以顺手冰点水果吃。当然像龙眼、荔枝、枇杷离咸阳太远吃不着，葡萄到汉朝才传入也吃不着，菠萝、草莓、苹果也要到元朝后才有，然后大梨、冬枣、猕猴桃到秋天才有的吃，再种一个试试。所以秦始皇夏天可以吃点黄杏、桃子、李子解暑，能降温就行。当然还有一种风险极高的降温方式，不到万不得已千万不要使用。现在立刻马上让寡人凉凉。我听说吕不韦是你爹。来人，把他拖出去五等分，让他也冷静一下。大王，难道我的香味不够冷吗？我是重小绿，关注我，跟我一起铲屎哟。秦始皇被欺负了怎么办？可恶，嬴政这孩子打小就被欺负，虽然13岁就当上秦王，却被迫认吕不韦当了干叔。国家大事可马虎不得，我先替你受几年罪。是是是。可吕不韦虽然工作能力强，却犯了职场大忌，跟嬴政他娘赵姬好上了。这小嬴政早晚得知道真相，我得找个替身。于是他把自己的优秀员工嫪毐介绍给了赵姬，这可是秦王的母亲。明白。然后不久，嫪毐就跟赵姬好上了，还生了俩娃，而且特别狂。你这酒喝得不干净呀，我可是嬴政他爹，你敢质疑我？不敢不敢，亲爹好。后来这事儿传到了嬴政耳朵里，他大发雷霆，可还是忍住没有爆发。走着瞧。接着嫪毐在嬴政举行成人礼那天竟然造反了，干掉秦王，平分天下。然后不出意外，嫪毐的人全出了意外，嫪毐也被俘。从逻辑上讲，我是你爹，你可得理智呀。放心，嬴政果断把嫪毐五等分后，还把他的两娃摔死，去你的。接着把赵姬软禁，不久又辞退了吕不韦，果然还是暴露了。从此嬴政独掌秦国大权，为统一六国扫清了障碍，而此时他才23岁。